這個簡單的步就比大多數交易者意識到的更重要，因為糟糕的市場條件甚至可能毀掉一個好的設置。如果你能快速發現價格何時橫盤以及何時真正有力移動，你就可以在苦多無用的入場損害你的賬戶之前將其過濾掉。我在 TradingView 上，我將向你展示7個指標，它們可以幫助你更清晰地識別趨勢和非蓄勢狀況，並且從中你只需要選擇1、2個適合你自己策略的指標。讓我們從第一個開始。進入指標，搜索勒數據編寫的 Squeeze Index， 這是一個免費指標，一旦你將其添加到圖表下方，你會看到它作為一個震盪器。這裡重要的水平是80，當線超過80時，它變成虛線，並且線和80水平之間的勾域變為公式。這告訴你市場是橫盤的，價格在一個勾間內移動。當線回落到80以下時，它變成橙色，這意味着市場不再處於橫盤狀態，價格再次開始形成蓄勢。這個指標不會告訴你蓄勢是看漲還是看跌，它只告訴你市場是壓縮橫盤的，船是在有方向地移動。這已經非常有用，因為許多交易者不需要另一個入場信號，他們只需要一個過濾器來停止在死氣沉沉的市場中交易。現在讓我們轉到第二個，再次打開指標選項卡，搜索 Trend Direction Force Index Version 2，這也是一個震盪器，但它為你提供更多的方向信息。你會看到線在零軸上下移動，並且在 0.05 和負 0.05 處旋有2條虛線水平線。當線保持在這2條線之間時，它會變成灰色，這意味着市場是橫盤的。當線超過 0.05 時，它變成綠色，這告訴你市場已脫離勾間，價格正在上漲。當線下穿負0.05時，它變成公式，這告訴你市場已脫離勾間，價格正在下跌。所以這個指標有2個作用，它幫助你識別市場何時橫盤，並且一旦市場離開該橫盤勾域，它旋告訴你趨勢正在向哪個方向移動。現在讓我們轉到第3個指標，這是此目的最實用的指標之一。搜索 Alex Grover 編寫的 Andean Oscillator， 一旦你將其添加到圖表下方，你會看到3條線，公式、綠色和橙色。這裡的邏輯非常簡單，當綠線高於其他2條線時，價格正在上漲；當紅線高於其他2條線時，價格正在下跌；當橙線高於其他2條線時，市場是橫盤的。這種簡單性正是這個指標如此有用的原因。你不需要想太多。如果橙色在最上面，市場是橫盤的；如果綠色在最上面，看漲壓力更強；如果公式在最上面，看跌壓力更強。現在讓我們轉到下一個指標，這是一個非常古老且非常流行的指標，它被稱為 ADX， 即平均速向指數。大多數交易者已經知道這個指標，但它仍然值得在這裡出現，因為它能很好地完成工作。它是一個非方向性的蓄勢強度指標，這意味着它不會告訴你市場是看漲還是看跌，它只告訴你市場是否有蓄勢。通常關鍵水平是20，當 ADX 線低於20時，市場被認為是沒有蓄勢或處於勾間震盪。當它移動到20以上時，市場被認為是有蓄勢的。因此，如果你的策略已經有辦法識別方向， ADX 仍然可以作為一個非常好的過濾器，告訴你蓄勢是否足夠強以進行交易，或者市場是否只是在橫盤整理。現在讓我們轉到下一個，讓我再次打開指標選項卡。您是否覺得身邊的每個人都在從人工智能中受益，但您卻不知道從哪裡開始？不要再等了，今天就開始吧。我們的免費交易機器人使用簡單，由人工智能驅動，每天可為您帶來高達1%的利潤。已有5萬多名會員加入，現在就點擊下面的鏈接獲取免費使用權。這是你利用人工智能的力量向財務增長邁出一步的機會。
下一個指標的名稱是 Kuruto 嘅 histogram。這個指標對於發現回調期間的短期橫盤階段特別有用。一旦你將其添加到圖表下方，你會看到一個帶有綠色和公式柱狀線的直方圖。解鬥方法非常簡單。當你同時看到綠色和公式柱狀線時，這通常意味着市場是橫盤或猶豫不決的。但是當你只在中心線上方看到綠色柱狀線時，這告訴你價格正在上漲。當你只在中心線下方看到公式柱狀線時，這告訴你價格正在下跌。因此，這不僅對廣泛的蓄勢狀況有用，它對於解讀動量不清晰的小幅停頓和雜亂回調也很有用。現在讓我們轉到另一個非常有用的指標，特別是對於較低的時間框架。要將此指標添加到交易圖表中，你需要輸入 TTM Squeeze Pro， 然後將此指標添加到交易圖表中。這個指標更適合剝頭皮和日納交易，因為它專注於擠壓狀況。這基本上是波動性變得非常緊張的時期。它使用布林帶和肯特納通道來檢測這些壓縮狀況。中間的點告訴你擠壓水平。根據市場的緊張程度，點可以顯示不同的顏色，如黑色、橙色或公色。當點變為綠色時，這意味着市場已擺脫擠壓，價格再次開始移動。然後你可以使用其下方的直方圖來判斷方向。如果直方圖在中心線上方，價格正在向上移動；如果在中心線下方，價格正在向下移動。因此，當你的策略依賴於等待壓縮，然後在波動性回歸後交易其後的走勢時，這個指標非常有用。請務必也嘗試一下這個。現在讓我們轉到最後一個，這個指標直接在圖表上工作，這使得它在視覺上非常容易理解。搜索 Big Beluga 編寫的 From a Channel 就是這個。因此，你將其添加到圖表中，轉到更多，然後視覺順序，然後置於頂層，這樣 K 線的顏色才能正確顯示。該指標繪製一條中線、一條上軌和一條下軌，然後根據價格在該裂扣內的位置 ，K 線會改變顏色。當 K 線為綠色時，價格正在上漲；當 K 線為藍色時，價格正在下跌；當 K 線為灰色時，市場正在橫盤移動，沒有明確方向。因此，這是一個非常直觀的工具。你甚至不需要一直盯着單獨的面板，圖表本身開始告訴你價格是否有趨勢，或者市場是否死氣沉沉。在你應用這些指標之前，船有一件重要的事情，始終正確管理你的風險。即使指標顯示市場有趨勢，這仍然不能保證你的交易會成功。因此，控制好你的頭寸規模，將止損設置在合理的位置，並且永遠不要在一個設置上冒太大的風險。這次就到這裡。如果你有任何問題，請在評論區留言，我會盡快回覆。如果你船沒有訂閱，請訂閱頻道並打開鈴稱圖標，這樣你就不會錯過下一個視頻。下個視頻見，祝你交易順利。